今天呢，和大家聊聊，就国内的话，那 ChatGPT 啊，如何充值 Plus 版本？那接下来呢，咱们不废话，那第一种呢，就是用代充平台。那像国内的话，其实有很多，包括什么什么录像局啊等等，这个我就不说具体的名字了。那第一种呢，是在他那个平台，他发给你卡密，你付钱发给你卡密，然后呢，你可以跟别人一起一样，就是共用那种账号嘛，价格比较便宜，因为是几个人用一个账号嘛。第二种呢，就是你可以给他付款，然后他呢给你充到你的账号上。那这种方式也不需要什么告诉他密码之类的啊，只告诉他账号，他能帮你代充，他收一点手续费之类的。这种方式也是比较普遍的，卖这种服务的平台也是比较多的，大家随便一搜其实都能搜得到的，我就不具体推荐说哪家了啊，但是肯定要给人一定的手续费的这种。那第二种方式呢，就是虚拟的信用卡平台，这种其实也是比较多的，而且呢，我们买这种虚拟信用卡的，其实它不仅仅可以充值什么 GPT 之类的，就所有的海外购物啊，各种网站都可以购买。那一般的这种网站呢，都生成的是那种虚拟的美国的信用卡，因为美国的信用卡它就是好使嘛，全球通用，所以从这一点我们也看出美国这个整体信用这个国家。确实是比较强大的啊，像我们这个信用卡的话，你就买不了，人家就屏蔽你，就不卖给你。那这种虚拟信用卡平台其实很多，包括前一段时间我记得有个野卡平台啊，之前用过它买过别的东西，但是呢7月份就停了啊，不知道什么原因。那其实除了它之外呢，还有很多的这样一个平台，就是大家都可以试试。我在网上呢，刚才呢也找了几家，我具体呢，我等会儿可以给大家拍个照片，大家可以随便看一下。因为这种平台的话怎么样呢？这种平台肯定是第一个收虚拟信用卡平台一般会先收你个卡费嘛，比如说有的是$3，有的是收$5等等，每个平台不一样啊。其实就是说白了，你用我这个先给我交几美元，就是这个意思。那紧接着你再往里充钱啊，当然是通过支付宝或者微信呢，一扫码，他给你转化一下嘛，啊，有个汇率差，有个汇率，就这样的。我们肯定得让人家赚点钱嘛，赚点钱之后，人家给我们提供这个服务啊，商业行为。我在网上找了几家，我可以把图片呢我拍下来，然后到时候大家可以看一下，对比一下。你像我找的这个，这是一个新的这样一个平台哦，但是它的开发费是$2，然后呢，充值手续费是3%。啊，每个平台都不一样的，大家自己去对比。但是呢，我也不介绍这个网站的名字，我只是说把它这个内容啊都给大家介绍一下。你包括它这个卡都是美国地区的，什么 Facebook、谷歌、Amazon 啊、什么 OpenAI、什么 GPT 啊、推特这些全都能用。Starlink，然后阿里巴巴，包括这些啊。反正就是所有的那些国外那些什么网站，这些都可以通过它这个信用卡填写那个你是卡密啊，你还是说那个安全码啊、账号啊，哎，直接都可以用了。就是你给人点服务费吧，就是这种方式也是比较普遍的。原先的话，原先尤其是前多少年之前用这种方式也是比较多的。但是呢，目前我是这种方式，我觉得还是次要推荐的。但是呢，各方面方式我都跟大家介绍一下。那这是虚拟信用卡平台。那第三种的话，那就是用的比较多的了。我之前用的也是比较多的，就是如果是苹果手机的话，那直接就是苹果商店充那个美区的那种礼品卡啊，一般都是买的那种美区的礼品卡。所以呢，这个东西的话，你直接在淘宝上一搜，美区礼品卡，直接一堆一堆的，几美元的都有，$5的、$10的、$15、$20的都有。你随便买一张$20的，基本上就够了。我当时呢，又买了20，又买了个$1的，因为有的区它有的美国那个州不是收税吗？他告诉我怕收税啊，让我多买一张。结果那个区不收税，所以呢，我到现在那个美区账户里还剩了$1啊，就是这样的，当时用的。所以这种方式用的方式也是比较多的啊。我觉得大部分苹果手机可能都用这种方式。最关键一点，我觉得它不贵。就是和你自己换汇也差不了太多，那稍稍让别人挣一点钱嘛，这都正常，对吧？你不管怎么，人家做这个生意的，让别人挣点钱，所以这种方式我是比较推荐大家的。接下来呢，我会把这个我自己手机上这个操作步骤啊，我截屏，我放到这个视频里，大家正常看一下就可以了。因为我可能就是喜欢讲，不喜欢做那些一个一个截图，我感觉特别的费事。但是呢，这个小截图我也给大家做一下啊，大家看的不管怎么说嘛，看的方便一些。那这种呢是美区礼品卡的充值方式，但这种充值其实因为不光是哪种吧，就是ChatGPT 对这个 IP 其实都是有严格要求的，它经常会就是检测、检查之类的。所以说我是建议所有人，比如说你买这个 ChatGPT 啊，基本上都用美区的 IP 就可以了啊，买个美区的礼品卡充值，再买个美区的 IP 啊，直接不是再买个就是美区的那个梯子嘛，美区的梯子直接用就可以了。其实没那么难哦，所有的没那么难。我觉得反正是，像我们普通人的话，只要是
你不研究原子弹呢，不研究火箭呢，基本上这些事儿的话都可以搞得定啊。那至于你说你没有美区的苹果账号，那第一点呢，你可以找一下教程，那美区的苹果账号如何申请？那我是不，我那是不想再做这个教程，我比较懒，比较简单。第二种方式呢，就是你在淘宝上花10多块钱啊，12块钱、13块钱买一个美区的苹果账户。而且这个纯是你自己的，对不对？它让你自己改，有卡密，有那个什么，就是安全提示问题的，你自己改完之后，这个完全就是你自己的了，你自己登录就可以了，比较方便，比较省事儿啊。我觉得怎么这个人嘛，应该有一个美区的账号，要不然你很多软件你下不了，对不对？你包括你说你上油管，你是不是得有个小火箭呢，对吧？那小火箭那是几美元，那你也得充美区的礼品卡不是买嘛，对吧？要不然你也用不了啊。反正我觉得小火箭这个东西是必用的。还有一种方式呢，就是直接在淘宝买共享账号。那共享账号这个东西就太省事了，那可能十几块钱、几块钱它都可能买得到。但是如果说你十几块钱、几块钱买那个东西啊，可能不是几个人用的，可能是10几个人、20几个人用的。一般来讲的话，怎么样都要20多块钱吧。20多块钱、30多块钱、40多块钱啊，我看有多的还有50块钱的，这个你自己去看。基本上如果说你不是说就是重量级的那种使用量的话，你就是正常自己用一用，又想那个算力够，问的那个问题回答的字数多一些的话，那你肯定还是要付费的，你就简单买个共享账号就可以了啊。我是这么认为的，就是比较简单省份。但还有一种方式啊，其实如果说你打开那个我们苹果商店 Store， 苹果 APP Store 那个，除了那个上面一栏是信用卡，但下面一栏还有个什么呢？还有个贝宝账号。贝宝就是那个马斯克原先创业那个公司嘛，后来他给卖了贝宝。那如果说你有贝宝账号的话，你也可以绑定一下呀，你绑定一下，然后直接那个，但是你还得往里充钱，所以呢，那也是费事，你还不如直接就用那个什么了，直接用苹果区那个美区的礼品卡直接用了，我是这么想的啊，没有必要再往贝宝里再充钱，再费一遍事了啊。但是综合这几种方法之后呢，就是我那前2天也是发了一个视频嘛，就是那个德国的 N26 数字银行嘛，因为这个银行确实比较好，它是纯粹的，就是德国的一家银行，不管怎么说是发达国家的吧，对吧？你看人家这个银行买东西就不限制你，对吧？你想买什么直接就可以买。但是那时候我做那个视频，我忘说一件事，就是你用这个，比如说用这个 N26 银行买这个苹果这个 APP 那个就是 ChatGPT 啊，你那个地区你要填德国的啊，你不要填美国的，你填德国的，你这张卡是德国的，你的 T 字填个德国的，对吧 ？T 字挂德国的啊，就这样的。我觉得是这样是比较严谨啊，所以今天就跟大家分享这么多。我觉得我也是这些东西是用到的啊，所以呢，今天就跟大家聊到这儿。